看这一题，他说在边长是2的这个正三角形，每边长是2，中任意换5个点，在这3边的话换5个点。好，证明至少呢它有2个点它的距离它是呢不大于呢1，就是小于等于1了。好，那现在的话我们怎么证我们现在给它分2类了。因为这3边形的话我换5个嘛，换5个的话分2类。第一类的话就是说有一边的话它超过3个点，一边超过3个点，超过3个点。那么呢，那个超过3个点的那一边就至少会有2个点它的距离小于1嘛。比如说，因为这长度只有2嘛，比如说我这里的话有3个点，那3个点的话呢，我现在把这个长度把它给分一半，分一半的话，每一半的话长度是1嘛。那因为这里有3个点嘛，所以的话会有2个点的话，如果只有3个的话，那会有2个点在同一边，那同一边的2个点的话，它距离是小于1的。当然如果呢4个点的话，那当然就是至少当然会有2个点，它距离是小于1的。这是第一类。那第二类的话就是说那有2个边2个边那么点数多于2点，有2个边超过2点，有2个边超过2点，还有2个边超过2点的情况的话，就是说，这个呢3点2点，这个3点2点的话，这个已经在这里讨论过了，所以呢这第二类的话，就只有一种情况了，就是说2点2点，那1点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现在的话就是说，假设这边有2点，这边2个点那这边的话也2个点，或者是这边2个点一样，这边有2个点。我们晓得的话就是说我现在的话我这一边的话，我可以把它分成2半，就是说一半的话长度是1嘛，这边我会把它分成2半嘛，把它给什么呢？把它给分成2半。另外这边的话会有1个点，这个的话把它分成2半，那这样的话这边会有1个点，那会有1个点的话它有几种情况呢？就是说，这里的话会有，这里的话会有几种情况呢？就是说，这里有1个点，这里也有1个点，那这样的话这距离的话它会小于1，为什么？因为这终点跟终点的距离的话它等于1嘛，所以的话在这里的话，这里1个点，这里1个点的话，它距离当然是小于1了。好，如果这边没有小于1的点的话，那这些点的话一定呢全部跑到这边来。那全部跑到这边来的话，如果这个点在这里的话，那么这里呢至少会有2个点的话是小于1啊。如果这个在这边的话，那么这个点跟这里的话会至少会有2点的话呢小于1，那所以这样就证明了。有没有说呢？有没有说第3种情况就是说每一边都是1个点的？不可能啊！为什么？因为它有3边嘛，有5个点嘛。那既然5个点的话就是说会不会只有1个边就是说现在的话是这样嘛就是说有这一类有这一类嘛。再来的话可能情况就是说会不会说只有1个边是2个点的，其他是1个点的？没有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你如果是只有1个边有2个点的话，比如说这个边它是2个点嘛，那剩下3个啊，剩下3个的话你放进去的话，至少还有另外一边呢，至少有2个点嘛。所以的话我们只能什么呢？只能分成这2类了。就所有的情况的话，只能分成这2类。就是说1个边超过3个点的，或者是说2个边的话有2个点的。
啊，不会说只有一个边有两个点，只有一个边有两个点的，不在这个范围里，因为没有这种情况。好啊，这两种情况的话我都至少可以找到两个点，它的距离小于1嘛，小于等于1了，等于1的话就是在这里了。我在这里的话是等于1这里的话有1、2嘛3的话我们看看有没有刚好等于1的，刚好是等于1的话小于等于1，1、2、3、4，我看4的话把它放上去，比如说这里是小于等于1的了然后的话这刚好等于1，我看比如说像这种，这里放这里4，这个是大于1这里的话这里它也是大于1，我看没有，这个应该的话都是至少呢会有两个点它是小于1的，至少会有两个点它是小于1的，至少会有两个点小于1的。当然的话呢，至少会有两个点小于1的话，那事实上这个条件还更宽松了。这个条件还更宽松了，它是小于等于1的话，那如果说至少会有两个点小于1的话，那么至少会有两个点呢小于等于1。当然这个条件当然是成立，因为这是或的关系嘛。这句话它的意思就是说，至少会有两个点小于等于1，它的意思就是说至少会有两个点小于1，或者是说有两个点的话等于1了。但是这句话已经成立了嘛，所以这句话当然也是成立了。这句话已经成立了，所以整句话当然成立了，所以写成这样也可以了。不过我们可以更严格的讲，就是说放5个点的话至少会有两个点它是小于1的。这样讲的话呢，就更严格了。这个条件就比这个条件的话呢更严格了。至少呢会有两个点，它是小于1。